有水有草，到山上不是都是要这样啊？啊，不然泰山就是，哦咦。太阳出来了，太阳当空照，对我微微笑。他笑我年纪小，志气高，年纪小，志气高，将来做个大英豪。公鸡啼，小牛叫，太阳出来了，太阳当空照，对我微微笑。他笑我年纪小，又笑我志气高，年纪小，志气高，将来做个大英豪。他牛长大有没有拿去卖？没有啦，那个秦天刚那里有讲，他说其实以前是当做肉牛的。啊，现在呢？现在就剩下七十几只啊。也有人养吗？不是的，不能随便放生的。不是、啊那个、他表面上说我游客中心有管理的，但是 who knows？ 好，现在换你唱《拱狼》那首歌很难唱哎、欸。没有，是他的幕僚建议他唱的。那个。好，五月天就说他下次公演他们要唱这一首。真的，他五月天唱的也不好听啊，不是很通俗的。那个调很难唱，那个调、所以拱狼才会唱拱狼。嘿，来比停。